大家好，我是戴眼镜拿着话筒的阿拉斯加偏偏。今天这一期和大家聊的是一部单亲父亲为了找回失踪的女儿，不惜动用人肉搜索的高分悬疑片《网络迷踪》。我知道很多人看过这部电影或者关于它的解说，先别着急关视频。在偏偏看来呢，这片子其实是一部不折不扣的本格推理电影。我会先梳理剧情，然后为大家深挖影片中的隐藏线索，绝对会给你们耳目一新的感觉。下面让我们进入正片。随着一阵嘈杂的电流声，一块 Windows XP 的系统桌面出现在我们面前。偏偏看到这里，还以为是电脑中毒刷机了。想起硬盘里存着的那几十个 G 的偏偏自己做的视频还没有备份，心里咯噔一下。定睛一看，才发现这是电影中的画面，难怪叫桌面电影。随着鼠标一顿操作，一段家庭视频开始播放。视频的主角赵建国住在加利福尼亚，家庭美满，工作稳定，生活幸福，和妻子美娟、女儿小米生活在一起。建国习惯用视频和照片记录下生活中的美好时刻，从女儿第一天上幼儿园、第一次上钢琴课，到女儿进入小学，一家人总是在一起。可惜天有不测风云，妻子美娟患上淋巴癌，尽管一家人齐心抗癌，美娟的病情也一度有所好转，但随着时间推移，她的病情再度复发，并且逐渐恶化。电脑备忘录里接美娟回家的日期一再延后，甚至被彻底删除，病魔最终带走了美娟。女儿升入高中，家庭合影里却再也没有了妈妈的笑容。可日子还得继续过，转眼间1年过去了。某个周四的下午，建国拨通了女儿的视频电话，因为女儿忘了倒垃圾，结果半开玩笑的训了女儿一顿。可能天底下的父亲都这样，明明就是想你了，却总喜欢找个由头批评你一下。但建国显然没找对时间，女儿急着要参加学习小组，匆匆挂断了电话。接着弟弟建军又打来视频电话，他正在烹饪美娟最拿手的秋葵泡菜汤，需要美娟的独家菜谱。建国一眼就看到了建军桌子上的大麻，建军一副欲言又止的样子，赶紧把大麻藏了起来。建国显然已经对此习以为常了，把菜谱发给弟弟就挂断了电话。因为他在找菜谱时，无意中发现了妻子生前做菜的视频，触景生情的建国十分感伤，但他选择将视频隐藏，生活总得向前看，日子还要过下去。当天深夜，女儿突然打来网络电话，2个电话后又发来视频通话，好像有什么急事要找建国。可熟睡中的建国压根就没听见。醒来后，建国看到了未接来电，赶紧给女儿打回去。他以为女儿回来过，因为他把电脑留在了家里。可女儿短信不回，视频不接，电话直接转语音信箱。建国这下可是慌了，和领导开会也分了神。建国突然想起今天是周5啊，是女儿上钢琴课的日子，于是就从美娟生前发给他的邮件里找到了女儿钢琴老师的电话。然而却从钢琴老师那得知，女儿早在半年前就把钢琴课给退了。建国一听就觉得不对劲，这半年来自己每周定期给女儿钢琴课学费，女儿也告诉他钢琴课上得很顺利，明显是在撒谎啊。那女儿到底去哪儿了呢？建国第一个想起了弟弟建军，他是小米在当地唯一的亲人。可建军比建国更疑惑，他也很久没见过小米了，这下是大赵见小赵，啥都不知道。建军安慰哥哥，没准小米是去哪儿鬼混了。建国嗤之以鼻，这又不是放暑假，况且我女儿哪像你一样整天胡搞。建军又问，那你为什么不给他的朋友打电话呢？这一问可把建国问懵了，因为小米的朋友他一个都不认识。万般无奈之下，建国只好打开妻子的账号，这个账号自美娟去世后就再也没打开过。通过美娟留下的通讯录，建国找到女儿最好的朋友小爱的电话。建国联系上小爱的母亲，对方说小爱去山上野营了，没准也邀请了小米。休息室手机没电了，小米才没回电话。建国更疑惑了，今天是周5，难道他俩是逃课去爬山吗？看来这2个家长也是半斤八两，一个不知道女儿去野营，另一个不知道儿子逃课。挂了电话，建国当场爆炸，打开和女儿的聊天栏，口吐芬芳，疯狂输出，不是抱怨就是数落，时不时还蹦出几个脏字儿，一看就是资深网络喷子。发泄完心里的怨气，建国又进入了闲人模式，觉得自己一个当爹的这么说话不合适，就把那一大段话全删了，还故作轻描淡写的样子。那个啥，我和小爱他妈已经聊过了，到了野营接待处联系我，气也消了，女儿也找着了。建国心满意足，躺下就睡了。然而第2天早晨7点多，小爱的一通电话把建国叫醒，他说小米压根就没和他去野营。建国这下彻底慌了，粗略一算，前前后后女儿已经失联了36个小时。建国拿起手机赶紧报警，但警方的办事效率向来不敢恭维，整个加利福尼亚地区人口失踪案件的结案率只有45%。可没想到报警才不到1个小时，就有探员主动联系上建国。探员名叫罗斯玛丽，以下简称玛丽，开口就要建国向他交代所有线索。建国有些纳闷了，自己该说的不该说的都在电话里说了，怎么又要说一遍？这不会是个骗子吧？就在网上搜索这个罗斯玛丽的消息，这一看不得了，玛丽又是获奖，又是和前科犯一起建康复诊所，简直就是警察中的楷模。玛丽说自己有个儿子，大家都是为人父母的，她很理解建国此刻的心情，但是作为家长，提供线索就是你最大的帮助。可建国连女儿的朋友都不认识，怎么提供线索呢？建国不愧是网上冲浪的老网虫了，找不到女儿朋友，我可以找她的网友啊。于是打开了女儿电脑，准备登录她的 Facebook， 但建国不知道密码，想要修改密码就要验证邮箱，建国又得登录女儿的邮箱，可他又不知道女儿的邮箱密码，就这样一环套一环，幸好密保邮箱最终导向了美娟的邮箱。建国知道妻子的邮箱密码是女儿的名字和生日，可见建国对妻子是真爱，女儿可能是买旺仔牛奶送的。建国不知道这些网友里哪个是女儿现实里的朋友，只好在女儿的关注列表里挨个问。不得不说，美国还是熟人社会，这要是放在中国，你爸妈翻一翻你的微博、B 站关注列表，指不定就给一个叫小培勇说大片的发私信了。
建国从女儿的朋友们那里得知，尽管偶尔也会有人邀请女儿去聚会，但他一次都没有去过。其实小米自从母亲去世后就一直很孤僻，在学校里也根本没有朋友，总是一个人吃饭，独自上课等等。他在昨晚的视频通话里不是说要去参加学习小组吗？建国灵机一动，翻出了电脑里留下的学习报告，报告里有学习小组组长黑妹的电话，可黑妹却说小米周四晚上9点就走了。黑妹请小米参加学习小组，也是想利用从小学钢琴的小米帮他辅导乐理知识。建国这边的线索中断，还好玛丽探员那边又有了新发现。警方的道路监控录像显示，小米当晚曾出现在加油站，随后驱车进入152公路向城外去了。玛丽探员提醒建国，不只是和小米有关联的人，你也可以从他的行为入手寻找线索。建国立马就想起钢琴课学费，他登录了女儿的银行账户，发现女儿把学费都存了进去，就在6天前对外转出了2500美金，但接收这笔钱的账户已经注销了，线索再次中断。建国又登录了女儿的 ins， 发现在评论区里总能发现一个叫德里克的小青年，一般这样的人不是舔狗就是有所图谋。建国发现德里克的主页里都是他酗酒、持枪、吸毒的照片，难道是他绑架了小米？建国通过第二黄页联系上了德里克，质问他小米失踪当晚他在哪里，在做什么。没想到这位抽烟喝酒的小混混当时居然在假听比伯的演唱会。建国这头瞎打听的功夫，警方又有了新进展。经过调查发现，小米通过非法渠道办了一张假证，他把2500美金转到了用假证申请的新账户里，又从新账户提现。建国寻思着，这不是脱裤子放屁吗？玛丽解释说，这是当地黑帮洗钱的手法，通过这种方式转账提现，你就查不到小米的位置，一切证据都显示小米是离家出走了。建国这就更想不通了，他向玛丽探员保证自己了解女儿，他绝对不会离家出走，但是他暗地里却直犯嘀咕，他真的足够了解自己的女儿吗？建国继续在女儿的电脑里寻找线索，根据女儿的浏览记录找到了一个直播网站，翻看直播记录才知道，原来女儿一直在网上直播，和陌生人分享自己的生活，而这些他作为父亲都一无所知。建国发现直播间里有个叫炸鱼薯条的女孩，这个女孩自称汉娜，因为和女儿相似的经历，和女儿有共同爱好，她在一家餐厅打工，生活拮据，他们俩经常在直播间里分享生活中的点点滴滴。也许这个炸鱼薯条知道女儿在哪，但是这条线索很快也断了。玛丽探员通过账号找到了这位炸鱼薯条，他就是一名餐厅服务生，案发期间他一直在餐厅上班，他也不知道小米的去向。调查再次陷入瓶颈，建国在玛丽探员的建议下，打算先休息一晚，但他在关机前无意中瞥见女儿在湖边直播的录像，同样的湖也曾出现在女儿的社交主页里。结果打开谷歌地图一看，这个湖距离女儿最后出现的地点只有5分钟的车程，女儿会不会去湖边散心了，或者做出什么傻事？想到这里，建国当场就不困了，立刻通知玛丽自己的驱车来到湖边，没想到还真就在湖边找到了女儿的钥匙链，看来小米确实在这儿逗留过。第二天，警方打捞队在湖底找到了女儿的车，所幸女儿并不在车里，但警方在车底座下发现了装有2500美金的信封，并在副驾驶的仪表盘上发现了少量血迹和打斗痕迹，看来小米很有可能是被人绑架了。失踪案升格为绑架案，各大媒体这才姗姗来迟，警方启动地毯式搜索，成群结队的志愿者也自发加入了搜索小米的行动中。而此时，小米已经失踪了整整4天。天公不作美，偏偏在这个时候下起暴雨，失踪地区又处于山地，暴雨很容易引起地质灾害，搜寻工作被迫终止。随着案情被警方披露，越来越多的网友参与到讨论中来，寻找小米也登上了话题热搜。路人受访称，此类失踪案件的根源大都在家庭内部矛盾，一时激起千层浪，舆论矛头倒转指向建国。有人批判他是个不合格的父亲，甚至有人怀疑小米的失踪就是建国所为。一时间，热心网友化身为网络暴徒，建国成为了网络暴力的对象。先前建国联系过的那些小米的表面朋友，摇身一变成了他的至交好友，在视频里痛哭流涕，大吃人血馒头，甚至有丧葬公司嗅到了商机，给建国发了邮件表示可以提供追悼会直播。那位比伯粉也跑出来爆猛料，说小米其实和他在一起，2500美金是拉皮条的钱，反正在网上瞎逼逼也没人管，有本事你顺着网线来打我呀！建国倒是解了气，但他也因此被玛丽探员踢出了搜救小组。孤立无援的建国漫无目的的搜索女儿失踪案的信息，指望着从这些碎片信息里找到蛛丝马迹，可无异于大海捞针。或许是上天眷顾，建国在查看案发现场照片时发现，驾驶座底部有一件印着飞骑兵球队 logo 的帽衫，恰好弟弟建军也是这个球队的球迷。建国死马当活马医，赶紧查看女儿和弟弟的聊天记录，竟然发现里面充斥着大量露骨的词汇，两人还经常约定深夜见面。难道是自己的亲弟弟要对自己的女儿图谋不轨？建国都不敢往下想了，即使真是弟弟干的，也没有足够的证据。于是建国亲自登门拜访，趁着弟弟不注意，在他家里安装了好几个摄像头。建国也很干脆，直接当面摊牌。弟弟支支吾吾，试图转移话题。建国当着弟弟的面开始读聊天记录，这简直比让他穿女装跳花个龙还羞耻。建国越读越气，还没等弟弟解释，上来就是一套军体拳。
第三是虎不撩裆刚起手，弟弟就怂了，他的牙缝里挤出了2个字大麻。原来小米每晚都到自己家里吸食大麻，建国斥责建军不配当他的弟弟，可建军却说自从美娟去世以后，建国就再也没和女儿谈过心。小米只好把叔叔当做倾诉对象，建国根本不配当小米的爸爸。弟弟的一番话说的建国哑口无言，冷静下来的建国这才注意到玛丽探员发来的消息。听到消息的建国当场崩溃，跪地痛哭。原来警方收到了一份认罪视频，视频中的男子承认自己杀害了小米。Dear girl in the green car, I'm sorry for what I did to you. I'm sorry for not listening to you when you begged me to stop. I'm sorry for beating you and crushing you and tossing you with your suitcases so no one would ever find you. I thought this would be easy, but it isn't.第二天，玛丽探员召开发布会。当警方循着视频里的信息找到嫌疑犯时，发现嫌犯已经畏罪自杀了。警方根据视频内容，在河边发现了认罪男子的 DNA， 证明了视频的真实性，宣布小米已经遇害，凶手畏罪自杀，本案就此告结。憔悴的建国无法接受这样的结局，不断追问玛丽杀人凶手是谁，他为什么这样做。玛丽说自己也不知道这人是谁，这只是一时兴起的无差别杀人。他安慰建国不要太过自责，小米的死和他没有关系。尽管嘴上不承认，但建国的心里已经相信自己的女儿恐怕凶多吉少了。万念俱灰的建国打开了那封丧葬公司的邮件，他给丧葬公司上传了所有家庭视频照片，唯独把一条名为最佳父亲的视频扔进了垃圾箱。正如弟弟所说，他觉得自己根本不配做一个父亲。上传完毕后，建国盯着丧葬公司的宣传图发呆，突然发现宣传图上的女孩有些眼熟，对比过后发现这不就是看女儿直播的那个炸鱼薯条吗？搜索图片后，建国发现照片里的女孩是一名平面模特，根本就不是什么餐厅服务生。但玛丽探员却说自己核实过这个人的身份。建国再次搜索黄页，拨通了这个模特的电话，从他口中得知他并没有去餐厅做过兼职，最近也没有警察找过自己，他甚至不知道那个直播网站，更别提和小米聊天了。也就是说，有人用了这个模特的照片作为头像，并且起了个炸鱼薯条的网名，关注了女儿的直播。那玛丽探员说核实过他的身份，明显是在说谎。建国觉得此事太过蹊跷，玛丽探员又联系不上，只好给硅谷警局打电话求助。从接线员口中得知，玛丽是主动要求接手建国的案子，这与报案时他所说的完全不同。建国觉得事情不对劲，赶紧又去谷歌了一下玛丽探员的资料，发现了一个极为可怕的事实：在玛丽探员和劳改犯的合影里，他的身旁正是认罪视频里的凶手。建国猜到玛丽做戏肯定会做全套，赶忙打开丧葬公司的追悼会直播界面，有恃无恐的玛丽果然出现在直播画面里。建国立刻联系副警长，自己的奔赴追悼会现场，最终和及时赶到的警方一起将玛丽当场抓获。穿上囚服的玛丽坦白了自己的罪行，原来玛丽的儿子罗伯特就是炸鱼薯条，头像也是他在网上随便找的。罗伯特是小米的同学，从小学起就暗恋小米。当他无意中发现小米在做直播后，立刻虚构了一个女性账号，凭借着他对小米遭遇的了解，编造了类似的身世，骗取了小米的好感和信任。直到小米将自己$2500的存款都转给了他，他才良心不安地向小米道出真相。罗伯特担心知道真相的小米反应过激，就一路驾车尾随小米到了湖边，目睹了小米吸食大麻的一幕。小米被突然出现的罗伯特吓坏了，一边拳打脚踢一边逃命，边跑还边给爸爸打电话求救。这也就是建国深夜没接到的那3通电话。罗伯特追上了小米，并失手将他推下悬崖。手足无措的罗伯特只好向妈妈打电话求助。爱子心切的玛丽决定顺水推舟，将这一切伪装成意外身亡。她利用手里的资源监视着建国的一举一动，第一时间主动接下了小米失踪案的调查，引导着建国一步一步走进他精心设计的圈套。至于视频里那名前科犯是不是自愿自杀，玛丽并没有正面回答，只是说自己为了儿子可以付出一切，她愿意全部坦白，也是为了减轻对儿子的指控。真相水落石出，但小米的生死依然牵动着所有人的心。警方搜救人员在玛丽的指认下来到了案发现场，居然真的在山崖下找到了奄奄一息的小米。先前阻碍搜查的那场暴雨，恰恰为小米提供了宝贵的水源，帮助他度过了艰难的5天。建国扑倒在女儿身边，父女终于团聚。事情尘埃落定，恢复健康的小米也重新申请了钢琴课。建国也终于对女儿说出了藏在心底里的那句话。
《网络迷踪》是导演阿尼什的第一部电影长片，却也是一部非典型电影。它采用了桌面电影的新形式，但又和片片之前解说过的《解除好友2暗网》有所不同。暗网和现实世界的时间是同步的，也就是1-2个小时内发生的故事。《网络迷踪》的时间跨度要大得多，暗网中的聊天窗口大多是固定的，而在《网络迷踪》里，窗口和光标成了足以竞争奥斯卡的主角。他用桌面窗口的放大、拖动、重叠取代了常规电影镜头的推拉摇移，演员不再需要面对面飙戏，更多的考验在如何说服自己，对着空荡荡的屏幕和摄像头表现情绪。导演想表达的东西很多，互联网等新媒体、隐私保护、舆论场效应、亲子关系、媒体追逐灾难的形象等等，要把这一切塞进这部短短100分钟的电影里，实在是有些困难。桌面电影的形式帮了大忙，它能够在有限的时间里向观众展示大量信息，新闻页、邮件目录、社交媒体的评论区，甚至是弹窗广告，这些都是隐藏信息的好地方。有人甚至通过碎片信息拼凑出了一则外星人入侵地球的故事。就是在建国在网上搜索点信息的过程中，我们可以在油管页面的相关视频里发现不止一处关于外星人的新闻报道，估计是导演自己夹带的私货。当然，桌面电影的缺点也很明显，它严重弱化了演员的表演，以至于看完整部电影，偏偏满脑子都是男主忧心忡忡的追星脸。《网络迷踪》一经上映，便在影视圈引起轩然大波，甚至有媒体声称这部电影它是属于现代的电影，它彻底推翻了类型片的框架，具有革命性的意义，高呼桌面电影的时代到来了。其实，在片片看来，《网络迷踪》其实就是一部中规中矩的本格推理电影，并没有拖出悬疑类型片的条条框框，案件的线索也从一开始就已经展示给观众了。首先是玛丽的犯罪动机，出于对儿子的溺爱，她愿意为儿子做任何事。那么这份溺爱是如何体现的呢？首先是玛丽的 Facebook 主页，在她的主页 banner 上赫然写着世界上没有任何事比得过母爱，她的头像也是与儿子的合影。为了稳定建国的情绪，博得他的共情，玛丽向建国讲述了自己与儿子的一段往事。 An angry neighbor starts banging on my door. When I asked her what the trouble was, she said she wanted the $25 that my son had stolen from her. And that he was raising money for a fictional Police charity called Moms and Dads in Blue. What'd you do after? I told my neighbor that I had, in fact, founded the charity, and I thanked her for the money. 在这段往事里，我们可以看到玛丽作为一名警察，为了包庇儿子的违法行为，甚至可以知法犯法，欺骗邻居。当建国报警后，玛丽在第一时间联系上了建国，用警方会负责技术调查来限制建国的行动，并且在建国擅自找嫌疑人麻烦时，几近失控的愤怒。在建国开始整理小米的人际关系表格时，玛丽也不忘提醒建国将表格分享给他，这样玛丽就能实时掌控建国的调查进度。最明显的漏洞出现在建国去湖边的那晚，他第一时间联系过玛丽，玛丽开门见山地说了一句 Are you at the lake? 建国给玛丽的语音留言里，只是提到小米是去他过去5个月常去的地方，只字未提胡的事。第一时间意识到胡的只有可能是凶手或者帮凶，而建国当时满脑子都是女儿的安危，根本没有注意到这个漏洞。更有趣的是，我们能够从画面的角落里看到，彼时的罗伯特正在门后偷窥，显然是做贼心虚。那么真正的犯人罗伯特呢？其实早在影片的开头就已经交代给观众了。影片开头，小米在 Facebook 上发布了自己弹琴的视频，评论区里就出现了罗伯特，还抢了沙发，非常符合他暗恋小米的设定。当建国打开妻子账号查找联络人时，在中学时期的名单里，我们也看到了罗伯特的名字。他的资料卡里写着喜欢小米，单亲家庭，母亲在硅谷警局工作，这就和玛丽探员联系起来了。建国第一次登录女儿的 Facebook， 首页上赫然出现了罗伯特的视频动态，这说明小米关注了罗伯特。但罗伯特为什么没出现在小米的人际关系表格里，我们不得而知。最大的可能是玛丽已经提前给他安排了不在场证明。建国和玛丽的视频过程中，罗伯特先后2次出现在玛丽背后，第2次出现时似乎想和建国坦白什么，结果被玛丽粗暴地赶出房间。凶手在一开始就暴露在观众的视野内，但你却猜不到他是凶手，这就是本格推理作品的魅力所在。但《网络迷踪》毕竟是一部大荧幕电影，观众在影院里不可能按下暂停键，像个侦探一样仔细寻找线索，所以和主线相关的判线索都被安排在了很显眼的位置。这样做的结果是严重弱化了悬疑片发烧友和猎文虎和观众在真凶身份揭晓那一瞬间的观影快感。也许这就是桌面电影的短板之一。而且我所说的这些隐藏细节的手法，都是传统的悬疑类型片能够做到的。那《网络迷踪》给我们带来了什么新的东西呢？答案是代入感。《网络迷踪》让摄影机背后的第3人称消失，依靠桌面电影的影像呈现方式，给了电影新的生命力。它更符合互联网语境下的交流方式。我们扪心自问，除了睡觉之外，你每天有多少时间是对着电子屏幕的？看电影的时候，你就像看着自己的电脑桌面，而一个悬疑故事就在这个桌面上演，你仿佛置身其中。于是，在《网络迷踪》里，我们能够对建国投入更多的情感。当我们跟随他的脚步寻找女儿时，也收获了无比的喜悦，仿佛不是建国在找女儿，而是我们自己在找女儿。为了保持这种代入感，导演必须想方设法把影片固定在桌面上。可视频聊天加上放大、缩小、连环框的手法，看多了也会腻。于是，当建国获出女儿失踪的线索，驱车赶往现场的时候，
画面显示的是谷歌地图的行车动态图，并配上旁白辅助叙事。当结果在影院暴打比伯粉的时候，画面显示的是路过群众上传的录像视频。美娜里觉得这下总该有现实镜头了吧？他总能给你搞点新花样，不得不佩服导演丰富的创意。总的来说，《网络迷踪》是一部用小成本撬动票房的佳作，在类型片当道的电影市场上，不失为一次大胆而成功的尝试。一位单亲妈妈在异国他乡神秘失踪，连同居的男友也离奇消失，这究竟是预谋还是一场意外？电影开场是一段视频，似乎有一个幸福的3口之家，爸爸是白人，妈妈是黑人，所以咱们管他们的女儿叫小辉好了。白爸看起来是十佳好爸爸，家里啥东西坏了都会修，而且也会耐心的陪女儿玩耍。只可惜好景不长，后来白爸死于脑瘤，小辉只能和黑妈相依为命。为了纪念白爸，黑妈修剪了这段家庭视频，然后删掉了一切账户，带着小辉搬去洛杉矶，母女俩重新出发。12年后，小辉已经成年，此时的黑妈日渐唠叨，每次都要用 Siri 给小辉打电话。黑妈的控制欲极强，而且总把小辉当个宝宝，生怕他遇到危险，还让他的手机一直开始定位。和黑妈的相处早已让小辉厌烦。正巧最近黑妈打算跟新男友老林去哥伦比亚度假，临行前老林来家里等黑妈。小辉对老林的印象还算不错，前段时间老林还主动帮小辉修好了电脑。很快老林就叫来了滴滴，和黑妈一起去了机场。就在小辉以为即将解放的时候，黑妈的闺蜜小美阿姨来了。黑妈不放心女儿，想让小美多照顾照顾她，可小辉现在最不想要的就是别人的照顾，赶紧把小美打发走了。紧接着小辉如一匹脱缰的野马，在线摇人，疯狂在家里开趴。期间妈妈不断的跟他分享自己的旅行见闻，只不过因为短信发不出去，所以借由老林的手机来发。搞笑的是，黑妈发了一张鸡尾酒的照片，似乎在和老林对饮，但也许是怕孩子学坏，特意补了一句这是无酒精饮料。他哪里知道，此时的小辉早就嗨翻了天，和朋友们天天喝大酒，一直嗨到周日这一天。这是6月的第3个周日，也就是父亲节。对于失去父亲的小辉来说，每年的今天他都无比难过。于是他把自己以前和爸爸的合影截出来发到了朋友圈。第二天，小辉被闹铃吵醒，他这才猛然发现好日子到头了，今天是周一，正是去机场接妈妈回家的日子。小辉看着家里一片狼藉，心下不妙，现在如果不收拾，恐怕很快就会被黑妈收拾。可是时间紧迫，收拾房间就来不及去机场接人，咋办？小辉灵机一动，立马在美团跑腿上下单了一个保洁。之后他光速开了机场。不得不说，年轻人的精力就是好。时间如此捉急的情况下，他也没忘了犯个小贱。黑妈出门的时候，小辉看到过一个恶搞视频，有人举着欢迎从拘留所回来的牌子去接朋友。小辉立刻有样学样，写了一个欢迎从监狱回家的牌子，然后摆好机位，只为捕捉黑妈被射死的一刻。到时候再把视频发到网上，肯定会有人点赞。可小辉等来等去都没看到黑妈的身影，他开始慌了，脑海中忽然闪过一丝不祥的预感。小黑赶忙联系黑妈，却发现根本联系不上。小辉又查了黑妈乘坐的航班，飞机早就落地了，可黑妈去哪儿了呢？难道是黑妈根本没上飞机吗？小辉立刻给哥伦比亚的酒店打电话，可前台说的是西班牙语，小辉只能听懂一星半点，他不得不依靠翻译，磕磕绊绊的和对方交流。没想到前台的话让他大吃一惊，他以为小辉是来拿行李的，因为老林和黑妈已经离开酒店了，却莫名其妙的留下了所有行李。听到这里，小辉吓出一身冷汗，但他很快镇定下来。就在黑妈真的出了意外，他现在要做的是赶紧找到有用的线索。小辉通过网上的图片发现酒店外有监控，便提出想查看监控。可前台却说看监控需要有权限，需要他本人过来看，而且就算他过来了也不一定能看得到，因为录像只能保存最近的48小时。现在贸然飞往哥伦比亚对小辉来说不太现实，于是他联系了小美阿姨。小美的职业是律师，她能帮忙想想办法。小美立刻联系了美国驻哥伦比亚大使馆，但现在太晚了，大使馆已经下班了，他们只能先填一个表，等工作人员上班以后再处理。终于在大使馆开门以后，小辉等来了回音。眼下距离监控刷新只剩6个小时，可美国驻哥伦比亚大使馆的法律专员亨利告诉他，官方在哥伦比亚没有管辖权，想要调取监控录像，恐怕还要花点时间和当地警方合作。简而言之，成功的可能性不大。亨利建议，当务之急不如把调查的重心放在其他的线索上，比如黑妈最近有没有什么反常行为，有没有使用过什么可定位的软件。小辉想到了妈妈的谷歌邮箱，他从2人的聊天记录里找到了妈妈其他软件的密码，试了几次，包括换上自己的名字，但没有一个密码是正确的。看来他这里没什么线索了，只能把案子交给 FBI 处理。小辉按照亨利的要求补上了申请表上的签名，剩下的就是等对方消息。可是小辉足足等了4个小时，也没等来一点回音。小辉着急了，还有2小时，最直接的证据就要消失了。此时闺蜜想到了一个主意，发了一个旅游景点实况直播的网站。然而这个网站的所有直播镜头都是对着大型景点，但小辉并不知道黑妈在哪个时间去过哪个景点。正当小辉一筹莫展之际，电脑弹出了一条跑腿平台邀请评价的消息。对啊，现在还有跑腿服务。
他虽然人到不了现场，但可以点跑腿啊。而哥伦比亚也有类似的服务。小辉二话不说，选了一个英语流利的跑腿小哥，刚要下单，忽然发现1个小时居然要48美元，相当于330块人民币。就去酒店帮忙看个监控，也不是啥高难度的活儿。小辉直接把价格拉到最低，选择了一个评价不到3星的大叔，咱们叫他胡子叔好了。胡子叔平时直接保洁和修理，哪儿干过查案的活儿？可看小辉寻母心切，又想到了自己的儿子，于是便接下了这单，还提供给小辉一个未曾设想的线索。小辉现在虽然无法登录黑妈的账户，但黑妈和老林形影不离。如果小辉能找到老林的定位，那是不是就能找到黑妈？小辉一听，还真是个办法。正好身旁有个能模仿男人声音的闺蜜，两个人便里应外合，打算先骗到老林其他网站的密码，说不定就是谷歌邮箱的密码。小辉边去老林公司的网站查个人资料，闺蜜边粗着嗓子回答客服的各种密保问题。Date of birth. November 10th, 1980. Great. And the last 4 of your social. I don't give that out on the phone. In that case, your mother's maiden name. Chen. Julia Chen. 然而问到小学是哪所学校的时候，俩人傻眼了，这资料里也没写啊。小辉只能通过家庭住址搜附近的小学，挑一个让闺蜜蒙一下。没想到还真蒙对了。就这样，小辉成功登录了老林的谷歌账号，并且轻松查到了他的行动轨迹。前几天老林的行动轨迹都很正常，直到他们到哥伦比亚的第2天，老林突然没有留下任何位置记录。可是那天他还用手机给小辉发过妈妈的消息，他绝不可能是忘带手机。那么只有一种可能，他是故意关掉了自己的手机定位。难道老林早有预谋？正当小慧细思极恐的时候，胡子叔打来视频电话，带来一个坏消息和一个好消息。坏消息是他赶到酒店的时候，监控已经被刷新了，但好消息是他从清洁工那里得到了新信息。清洁工亲眼看到2人离开酒店。周五下午1点的时候，黑妈不小心把酒洒在了床单上。清洁工打扫的时候，听到老林说2人要去五金店，这就奇了怪了。2个人飞越重洋来到南美洲，打扮得漂漂亮亮的，结果不去旅游景点观光，反而跑去什么五金店。老林想买什么？凶器吗？小辉的心一下子提到了嗓子眼，他必须赶紧查一查老林去五金店买了什么。咱们之前不是说过，小辉登录了老林的谷歌账号，而老林的信用卡绑定的也是这个账号，所以小辉很快就查到了老林的交易记录。可是并没有查到详细的交易数据，只能看到他们去了某个地区的五金店。要想查出来具体是在哪家店消费过，小辉还得登录邮箱查老林具体的信用卡账单，然后让跑腿大哥挨个店去消费，买最便宜的口香糖，然后将收据上的银行代码与信用卡账单上的比对，对得上的就是老林去的那家店。小辉准备登录老林邮箱，但小米阿姨却劝他这么做有违法的风险。可实在紧急，小辉顾不了那么多。他通过谷歌账号忘记密码，成功打开了老林的邮箱。等小辉看到里面的信息时，一整个傻眼了。里面不仅显示老林购买了监控录像机，还发现了一位身份不明的裸露女子，并且老林还向那名女子发邮件，夸她太棒了。好家伙，老林这是海边盖房子，浪到家了呀！居然瞒着黑妈劈腿。闺蜜突然想起自己看过的电视剧的情节，说一些搞外遇的人为了不留下证据，经常会把出轨对象拉黑。查看一下老林的黑名单，或许就会有新线索。小辉按照闺蜜的话点开了黑名单，发现的确很惊人，里面竟然洋洋洒洒躺着27位女性，不仅暧昧对象众多，而且老林跟每一个人聊天时用的名字都不一样。比起出轨，老林更像是专业的杀猪盘选手。难道说老林也只是他众多代号之一？小辉把老林所有假名都作为关键词百度了一下，搜到了一份判决书。老林确实是此人的真名，他也确实是干杀猪盘的，并且因为诈骗罪坐过牢，在京海监狱蹲了整整3年，直到去年才被放出来。如此看来，跟一个有前科的人去国外，黑妈确实陷入了危险。小辉赶紧把这些信息同步给亨利，对方却说老林之前只诈骗，从来没有干过绑架，而且和黑妈交往时用的是真名，没准已经洗心革面。警方总不能因为他有前科就断定是他伤害了黑妈吧？对于亨利的话，小辉半信半疑。既然亨利那边没什么线索，那就只能靠自己。小辉又找到了疑似出轨对象的账号，他在微博的个人介绍是白天当演员，晚上做调酒师。小辉根据他过往的动态，很快就找到了那家酒吧的信息，并打电话过去。同事说这个女调酒师在这里上班不假，可是已经有2周都联系不到人了。难道说女调酒师也出了意外？这样看来，老林的嫌疑更大了。虽说他到了哥伦比亚以后关掉了手机定位，但他在美国的行动轨迹还是可以查到的。小辉查了他的常去地点，发现他的确经常光顾那家酒吧。此外，还有一个经常去的地方，只有经纬度坐标，没有地址名，而且老林需要驱车5个多小时才能到达。放大地图一看，似乎是一处私人住宅。
小辉便通过地址查询到了屋主电话。屋主接了电话也是一惊，不仅支支吾吾的，还对老林的事讳莫如深。他究竟想要隐藏什么呢？最终在小辉的坚持下，屋主发来一个网址，上面是教会帮助前科人员重返社会的公益项目。他说自己是教会的人，虽然有过前科，但这在和老林一起改过自新。作为禁欲系兄弟，屋主和老林深知重新做人的不易，所以他们经常会聚在一起，彼此鼓励。小辉问：“那老林有没有对他提起过黑妈？”屋主说：“自从老林和黑妈认识以后，就经常提起他。他感觉得出来，老林是真心喜欢黑妈。”挂下电话，小辉把屋主的号码存了下来。正当小辉思考屋主的话是真是假时，屋子叔发来了消息，他终于找到了老林去过的那家五金店。通过收据发现，老林只买了一把锁就走了。买锁要干嘛呢？难道是要囚禁黑妈？小辉想起屋主的话，他提到过老林和黑妈的第一次见面，或许能从两人出事的地方找到一些蛛丝马迹。可小辉平时也不咋关心老妈的事，并不知道他们第一次见面在哪儿。于是他在老林的邮件里试着搜了一下黑妈的名字，发现他们两个人居然是通过陌陌认识的。小辉用同样的用户名和密码登上了老林的陌陌。当时老林对黑妈一见钟情，连续给他发了3条信息，并且每一条都间隔了几天。这样的频率非但没有让黑妈厌烦，反而让他看到了老林的诚意。黑妈就这样和老林聊了起来，不聊不知道，一聊就发现两个人特别投缘。他们在交友网站上的匹配度竟然高达97%，而且喜欢同一支乐队。在日复一日的聊天中，他们的感情逐渐升温。有的小辉太晚了，一直不回家，手机没开定位，语音信箱也满了，其余的黑妈像热锅上的蚂蚁，幸亏有老林在一旁安慰。 When I look at her, I just see her father, and it's like we've really been through a lot together. And I just don't think that I could I don't think that I could forgive myself if anything ever happens to her, you know? You seem like a really great mom. One day, she'll get that. 正是这次聊天以后，俩人正式见了面。从见面后的对话中可以发现，黑妈似乎和老林分享了自己的一些私密往事，还说这个事儿除了老林之外，他只和一个人说过。而老林也在深思熟虑后，坦白了自己有过监狱编制的经历。听到这个消息，黑妈大受震撼，思考了一整天，才下定决心接受这个男人。再度翻看黑妈的交友页面，小辉发现她喜欢的约会地点是浪漫的地方，搜索附近浪漫的约会地点，一张照片引起了小辉的注意。难道老林买的是示爱用的同心锁？小辉立刻联系了胡子叔，果然找到了写有黑妈和老林名字缩写的同心锁。有了时间和地点，小辉赶紧打开那个旅游景点的直播网站，搜到了他们去那里时的监控画面。可是老林并没有什么异常的举动，甚至还当众下跪向黑妈求婚，看起来他这次是认真的。然而不久之后，意外发生了，哈利探员发过来一段视频。Who are these people? We don't know. We just received this morning from an anonymous source. We're mobilizing units across the city as we speak. 亨利说，他们查到了黑妈向不明账户转钱的交易，歹徒绑架他可能是为了钱。小辉崩溃了，悔恨、自责，他已经失去了父亲，不想再失去母亲。为了安慰小辉，胡子叔现身说法，聊起了自己的儿子。两人父子俩闹了矛盾，已经很久都没有联系了。小辉也很感激胡子叔，但绑架案已经超出了二人的能力范畴，他打算把一切交给警方。胡子叔也表示有需要随时联系。挂了电话，小辉无奈地扣上了电脑屏幕。等等，似乎有哪里不对劲。黑妈之前发过来2杯鸡尾酒的照片，然后又额外补了一句无酒精。这条信息的时间点是周一，而前面胡子叔说过，清洁工发现黑妈把酒洒在了床单上是周五。虽然影片没有明说，但是我们通过开头小辉要开趴，让闺蜜的哥哥帮忙去买酒的对话，可以推理出小辉家里是没有酒的，说明黑妈本身是不饮酒的。这一点小辉肯定也知道，那为啥会不止一次的喝酒呢？而且发完照片还补了句无酒精，太刻意了。鸡尾酒、调酒女，小辉再仔细一看，妈妈发过来的照片居然全都没有正脸，而且这些照片都是白天发过来的，白天正好这调酒女当演员的时间。那么老林夸的完美，会不会不是在暧昧，而是有另外一层意思？稍微翻到最上面第1张，黑妈在飞机上的照片，当时老林似乎忘了关闭实况功能，所以发过来的是一张动图。小辉震惊了，这个人压根就不是自己的亲妈，和这哥伦比亚的旅行全都是老林自导自演，而黑妈根本就没有坐上飞机。
小辉立刻把消息同步给 FBI， 对方听到后连夜开了个新闻发布会。毕竟之前是跨国绑架案，侦破起来比较麻烦，但现在已经完完全全的变成了美国本土失踪案。如果再找不到人，那 FBI 就真的是鱼雷去池塘纯摸鱼的。亨利向社会各界说明情况后，公众也自发对黑妈展开地毯式搜索，而这一幕其实是在致敬网络迷踪第一部。很快调查就有了新的线索，目前来看，黑妈可能在从家到机场的这段路上就已经被调酒女换掉了，可那段路程车只停留了3分钟，无论是换人还是绑架都显得有些仓促。那么老林很有可能在黑妈上车的时候就动了手，如此一来滴滴司机的嫌疑就被拉满了。警方顺着这条线索继续查下去，发现那次的行车轨迹在滴滴上并没有记录，并且司机是有备而来，提前准备了假牌照。警方立刻对司机发起了调查，司机在案，老林在明，要想迅速找到黑妈的踪迹，还得从老林入手。于是当地的警方快速出动，对所有的涉案人员进行调查。首先逮捕了一批大学生群演，也就是饰演绑架犯的几个小哥。紧接着调酒女也在飞回美国的路上被抓捕归案，不过她很快就因为坦白从宽被保释了出来，因为她和这个案子关系不大，只是收了钱来演真人秀的，全程她只是根据老林的要求穿上特定的衣服，模仿特定的仪态就好了。虽然没有摄像机有些奇怪，但还有街边的监控可以记录下她的表演。直到演到被绑架的那段，调酒女才觉出不对劲，感觉自己好像卷进了什么恶性事件。调酒女说，当时老林和司机在机场附近接她，她上车的时候就没有看到过黑妈。虽说这个画面恰好被摄像头拍了下来，可像素太低，对方还戴了鸭舌帽，警方实在是看不清司机的样子。亨利在跟小慧同步这些信息时，还提到了一个意外发现。 You mentioned that you don't have any extended family, right? No. To the best of your knowledge, your mom has never gone by any of their names. No. She's just Grace Allen. Why? 小慧没想到黑妈的名字居然是个假名，合着10几年来她一直用假身份跟自己生活。此消息一出，舆论瞬间反转，之前还真心实感想要帮忙破案的网友，只觉得自己的善意被喂了狗。别说受害者不完美论了，现在看来，这起案件很可能就是黑妈为了再换身份而自导自演的。老林只是帮凶，他才是这起绑架案的始作俑者。这回为了迈向新生活，他甚至抛弃了自己的亲生女儿。一时间，很多媒体想要采访小辉，其中不乏网飞发来的邀请，但在众多留言中，有一条消息的画风有些清奇。Yo, it's Angel. Just checking in on things with your mom. Also, did you find my watch? 不知道大家是否还记得，影片开始时，小辉在家里疯狂开趴，喝到呕吐。这位小哥的苹果手表就是在那个时候丢在了他们家。之后他几次发消息让小辉帮忙找，小辉都因为忙妈妈的事给忘了。黑妈失踪以后，闺蜜第一次上门的时候，还吐槽过地上还有一块这种手表。而这位小哥的手表将会在之后成为非常关键的道具，具体会发挥怎样的功效呢？咱们暂且按下不表。先来表一表小辉目前的遭遇。网上的舆论愈演愈烈，小辉不禁开始动摇：他对黑妈真的了解吗？黑妈微博的个人信息里，无论是工作、家庭，啥都是空白。他连妈妈有没有将来的孩子都不知道。或许老妈真的有不为人知的另一面，那么老林很可能就是他的帮手。于是小辉查看了老林的浏览记录，忽然有了新发现。他找到了一个神奇的网站，这个网站主打的就是一个安全，你发送的所有消息都会在特定时间后彻底消失，丝毫不用担心会留下证据。小辉用老林的账户登录了网站，结果发现密码不对，反正就是一个重置。登录以后，小辉发现里面还剩下一条聊天记录。老林问某个神秘人是否把事情告诉了小辉，对方则说自己什么也没透露。小辉懵了，这个神秘人是谁？他们又瞒了自己什么事？为了调出对方的身份，小辉用老林的账号和对方聊天，谎称自己要换新手机，需要对方的电话号码。对方很顺利的就把电话发了过来，紧接着小辉就被真正的老林顶出了账号。就在核对电话的时候，小辉大吃一惊，这个电话号码居然是小美阿姨的，她怎么会和老林串通一气？小辉想起黑妈刚走，小美来家里照顾自己时，就曾对老林赞不绝口。自己想登录老林邮箱的时候，小美还拦过他。难道小美也看上了老林，所以才合谋把黑妈整失踪了？小辉不敢细想，但他能确定的是，小美那里一定有重要线索，本想找闺蜜和亨利求助。可转念一想，闺蜜因为对黑妈的恶评隔岸观火，两个人小吵了一架，现在找她有点尴尬。而亨利所代表的警方到现在也没啥卵用，还不如靠自己。小辉打算独自一人深入虎穴。此时他想起了小哥落在他家里的那块带摄像头的苹果手表，正好可以用它来拍下证据。可一个人去总归有些冒险，小辉再次联系了胡子叔，只需要他随时和自己保持通话，万一有啥意外，能在第一时间帮他报警。没想到胡子叔有些犹豫，目前案情尚不明朗，并不能确定黑妈究竟是受害者还是主谋，他不建议小辉孤身涉险。连胡子叔都不相信自己的妈妈是清白的，小辉大失所望。之前的聊天中，胡子叔提到和儿子不和，小辉便故意戳胡子叔的软肋，然后挂断了视频。
失去了外援。现在的小辉只能小心行事。在到达地点后，他悄悄地打开了手表进行拍摄。等来到小美的办公室后，一股诡异感扑面而来。门是虚掩的，里面有黑乎乎的，而桌上的电脑正在清除本地磁盘，看样子人应该是刚走不久。就在小辉怀疑小美是做贼心虚的时候，他却惊讶地发现小美的桌上有一叠恐吓的照片，上面写着“你敢说出真相，他就会死”。根据照片可知，这个他指的是小辉。原来小美不是共谋，而是被别人拿小辉的生命相要挟。威胁他的人是谁？不能让小辉知道的真相又是什么呢？小辉得赶紧找到小美，问个清楚。事后红利高的小辉，凶手在他出现的前几分钟就在那里了，能捡回一条命来，小辉已经很走运了。可小辉却十分自责，如果自己不那么冲动，小美或许就不会遭此一劫。前面说过，小辉是登录了老林的隐秘聊天账号和小美联系的，后来被老林顶出去了，所以老林一定也看见了二人的对话，因此小美才会被杀人灭口，电脑硬盘也被清空了。说到这里，又有了一个问题：老林现在还没有回到美国，那么是谁动的手呢？会是那个滴滴司机吗？还有一个疑点，小辉是用老林的账号和小美聊天的，那个滴滴司机又是怎么知道的呢？怎么还能恰好在小辉赶过去之前动手呢？原来凶手一直在监控着小辉的电脑，上面所有的信息都看得一清二楚，并且连小辉的手机都可以一起监控，所以小辉调查的每一步，记录的每一张便签，都清晰且完整地呈现在凶手面前。还记得老林临走之前和小辉说过的话吗？他说自己帮小辉修个电脑，监控软件应该就是那时候装上去的。老林在出发前突然没头没尾地对小辉说了一句 No problem, I said I。 回过头看，这句话不是对小辉说的，而是对监控那头的凶手说的。咱们说回现在，正当凶手查看监控时，他又收到了老林的消息。老林说自己被警方盯上了，现在只想让凶手帮他逃离哥伦比亚。从他们的对话中可知，二人是早有预谋，凶手付钱给老林，而老林帮他设计了这个计划，并且吸引了警方所有的火力。那这个钱是哪来的呢？估计有一大部分是从黑妈的账户上划来的。眼下老林即将伏法，凶手却选择袖手旁观。很快，警察就找到了老林。本来他都已经举手投降，可当警察靠近的时候，老林突然把手放下，要拿什么东西。警察二话不说就将其击毙。这下老林这条明线就彻底断了。花开两朵，再表一枝。自从小美被杀后，警方担心小辉也会有危险，于是日夜在这家里保护，直到小辉打算住进比较安全的闺蜜家时，警察才同意撤离。正当小辉关闭电脑要走的时候，他不舍得看了眼和妈妈的聊天记录，忽然发现黑妈提过让他清空语音信箱。小辉这才打开信箱，果然发现了很多黑妈的未读信息。听着听着，小辉突然想起了妈妈给自己起的昵称，这没准就是黑妈谷歌账号的密码。小辉立即用这个称呼登录黑妈的账号，果然打开了。然后小辉发现老妈拉黑了一个用户，对方在1年前给黑妈发过一封邮件，上面写着他应该知道。这个他是指小辉吗？难道黑妈和小美一起共同守护了一个不能让小辉知道的秘密？很快，小辉又发现这个奇怪的用户也曾出现在老林的邮箱里。之前说过，老林买过监控设备，就是给他买的，并用自己的邮箱帮对方开通了账号。小辉通过老林的邮箱打开了监控，他眼前一黑，看了一间黑乎乎的打武间。小辉试着和里面的人对话，却没能得到回应。小辉便转而查看其他的监控录像，没想到看着看着，突然有一股奇怪的熟悉感。他把儿时和父亲温存的视频拉出来一看，好家伙，居然是同一个地方。就在小辉震惊之时，一通电话突然打了进来，对方是之前偏僻房屋的屋主，之前声称和老林一起洗心革面的家伙。电话那头的屋主很奇怪，声音里透着一种不容置疑的紧迫感，一上来就问小辉有没有把所有的门都锁上，然后不由分说的就来到了小辉的家。What are you doing here? I came as soon as I could. I didn't mean to scare you. You need to tell me what's going on right now before I call the police. 英子，开门，爹地。反转来的太快，小辉的 CPU 彻底烧干了。不是说白爸死了吗？咋还整成王者归来了？小辉犹豫着把门打开。白爸知道小辉现在很吃惊，所以一上来就解释了一切，说黑妈是个占有欲超强的变态，完全不让自己接触女儿。更可气的是，他还对法官撒谎，把自己整进了京海监狱，然后骗小辉说自己死了。等等，京海监狱，这不是老林同款吗？也就是说，他们两个人在监狱里就认识。那么白爸很可能就是那个和老林串通好的滴滴司机，也就是真正的凶手。就在此时，小辉的手机再次响了起来，来电话的是闺蜜，大家可以把前方高能打在公屏上。Where is she? Sweetheart.
白爸就这样把小辉塞到后备箱里带走了，他的狼人身份彻底暴露，真相由此浮出水面。在小辉的记忆里，那段充满父爱的视频，其实后面还有一部分被黑妈剪掉了。小辉离开后，白爸瞬间变脸，并愤怒地拿走了摄像机。虽然并不清楚后面发生了什么，但从动机来看，应该是白爸虐待了黑妈，而这种事应该经常发生。黑妈特意去学习了家暴受害者的化妆术，以掩盖脸上的淤伤。那张小辉和白爸的合影，在他的全图中，我们可以看到，即使黑妈化了妆，依旧能看到眼角有淤青。而白爸所犯的罪行不止于此，结合白爸只要接触小辉，黑妈就草木皆兵的样子，我们可以猜测白爸也会伤害孩子，所以黑妈拼了命的不让他接近小辉，就连喂饭玩耍也不行。为了让孩子从这种糟糕的环境里逃出来，黑妈决定与白爸做个了断，打算把他交给法律去审判。可只有虐待这一项指控，罪行实在是太轻了，还不够他关1年的。但事在人为，机智的黑妈又查了其他的法律文献，发现如果以持有毒品的罪名入狱，那么就可以喜提10到20年刑期。而白爸不仅吸毒，而且还贩毒，冷不丁的流鼻血也不是什么脑瘤，估计就是吸毒的后遗症。黑妈决定抓住这点，放手一搏。他把小辉无意中发现的毒品放回原处，待小辉离开以后，拨通了白爸的电话，并且全程录音。等他承认自己藏毒以后，黑妈便毫不犹豫地一键报警。Jesus Christ, what did you do? I can't let you put our daughter in danger anymore. I swear to God, I will find you, and you will die in a pool of your own blood before you take it from me. You hear me? 最终，白爸因伤害他人和藏毒被判刑10年。为了防止被报复，黑妈把所有的证据保存起来，并且根据法律申请了保护令，然后在公益律师的帮助下改头换面。而这个帮助他的律师，正是惨遭白爸杀害的小美，她才是这起案件中最无辜的受害者。之后，黑妈删掉所有个人账号，和所有人断绝联系，完成真正的社会性死亡，带着小辉远走他乡。为了让小辉健康快乐的长大，黑妈还特意剪辑了视频，伪造了白爸的医疗记录，让他以为自己拥有一个好爸爸。只可惜黑妈还是低估了白爸的偏执程度以及复仇的决心，没想到他联合狱友想出了这个绑架的方法，把他绑到了这里，现在还把女儿也绑了过来。可能有朋友纳闷了，这么多年的夫妻，黑妈居然在上车前没认出司机是白爸，多少有点说不过去。但当我们回看这个画面时，就会发现，当时黑妈只顾着和小辉道别，然后一直低头看手机，并没有注意到司机的样子。而且说实话，我每次打车，顶多看2眼司机的后脑勺，压根不会注意对方长啥样。眼下，黑妈正被白爸关在小黑屋里，白爸觉得既然把女儿都绑来了，那么黑妈就是父女俩团聚的最大阻碍，所以打算把黑妈杀了。好在黑妈机灵，拿起手边的重物，一个寸劲儿把白爸击倒了，并迅速锁上门，拼了命的去找小辉。他一边给小辉松绑，一边将白爸的真实面目告诉小辉。He's crazy. He thinks he's punishing me for what I did to him. Okay, I'm gonna tell you everything in the car. I want you to take the keys. No! 这下母女俩彻底成了梦中之鳖。白爸开心的跑去外面挖坑，准备一会儿就给黑妈埋上。眼看黑妈即将遇害，小辉忽然想起房间里有监控摄像头，或许能通过它与外面联系。黑妈都急了，这都火烧眉毛了，找监控有啥用？关键是得找手机啊。My phone is at the house. If only I could just. Oh my god. 可是手表上的电话和短信都没法用，唯一能用的就是联系胡子叔的视频 app， 可哪有网呢？哎，小辉发现居然可以连上白爸的 iPhone， 亲爹的 WiFi 不能白不蹭。事态紧急，尽管小辉死前对胡子叔出言不逊，胡子叔依旧决定帮他。黑妈以前很少来这里，所以不记得这里的地址。小辉需要先找到门牌号，才能报警求助。门牌号在哪呢？正好在小辉父亲节发到朋友圈的那张照片里。胡子叔找到门牌号，告诉了小辉。小辉刚想让他报警，不料话还没说完，回过味来的白爸突然切断了网络。本来想坑人，没想到自己被坑了。气得白爸冲进房间，想要强行带走小辉，顺带给了黑妈一枪。白爸跌跌撞撞的离开，走的时候都没忘了把门锁上。他回到监控室，刚要用电脑搜索最近的医院，可惜字还没打完，人就嗝屁了。当然有朋友看到这里会纳闷，这不是白爸自己的房子吗？怎么连附近的医院都不知道？片中也给了一个解释，说这个房子比较偏僻，以前他们一家就很少来，所以黑妈才不记得具体地址。Weren't there any
curtains upstairs? Because, babe, we're in the middle of nowhere and no one's watching. 言归正传，这边白爸狗带了，那边中枪的黑妈也是奄奄一息，被锁在这荒郊野岭的小屋里，早晚小辉也要饿死。看着妈妈的呼吸越来越微弱，小辉非常难过，他觉得自己不该不听妈妈的话，也不该嘲笑她干啥都叫 Siri 帮忙等等。Siri， Hey Siri. Call 911. 就这样，小苹果立大功，全家桶成功拯救了2人。你可能会以为终于跳出了桌面电影的范畴，来了一段失败镜头。然而镜头一拉，我们发现这还是电脑桌面，小辉正在看美剧。还记得之前网飞联系过小辉吗？要他们把这个故事改编成了电视剧。在影片开头，小辉所看的电视剧正是根据网络迷踪1拍摄的《非虚构》第1季的第3集，而到影片结尾，非虚构的把小辉的故事改编成了第3季的第9集，也算是一种致敬吧。劫后余生的母女俩消除了以往的隔阂，从此过上了幸福快乐的生活。而胡子叔也和儿子重归于好。网络迷踪2的故事到这里就讲完了。为了方便大家入戏，我可以把原片中出现的部分软件和 App 都平替成了国内版。从这上来说，网络迷踪2延续了第1部的风格，继续用本格推理的方式，演绎出了一部反转不断、精彩绝伦的桌面电影。桌面电影的一大特色是，它在玩一种很新的镜头语言，鼠标代替了摄影师，屏幕的放大缩小取代了镜头的推拉。电影中所有的镜头全都来自电脑桌面或是某个电子设备的摄像头，连小辉开车出发这种不好展现的地方，也直接来一个倒车影像。大家依然可以通过不同镜头的组接，视角的不断变换，带给观众不如常规电影的沉浸体验。桌面电影的另一大特色，可以在屏幕里放置海量的隐藏信息。小辉电脑桌面的每一个网页的边边角角都塞满了彩蛋。影片开始，小辉的聊天记录里，有个朋友问他听没听说过有个女孩被困在了大楼里，提前暗示了母女俩将被绑架。黑妈出门的时候，小黑浏览新闻的时候有这么一条，有个人隐藏了自己的身份27年，令家人震惊。这条新闻正好对应了黑妈自己的故事。再比如黑妈看美妆视频的右下方就有视频推荐，教人如何远离虐待人的伴侣，也和剧情相呼应。类似的小细节还有很多很多，在这里就不总结罗列了，强烈推荐大家去看看原片。而作为一部本格推理的悬疑片，网络迷踪2也是非常合格的，在前面埋了很多细节和伏笔，都会在最后悉数回收，也早早的把关于真凶的线索告诉了观众，就看观众能不能猜到。比如第一个镜头就是白爸和女儿玩耍的视频，但是白妈却将视频删减了。如果白爸真的是一个因病去世的好父亲，那他留下的所有影像资料都无比珍贵，为什么还要删减呢？比如黑妈一登场就表现出极强的控制欲，她总是担心女儿的安全，还让女儿一直看着手机定位，是因为孩子他爹不是东西，有可能会找到他们母女。比如就算老林对付女人很有一套，但怎么可能就那么巧和黑妈在交友软件的匹配度能达到97%？因为他是白爸雇来帮自己向黑妈复仇的，而白爸自然很清楚黑妈的喜好。比如黑妈对老林说自己的秘密除了老林之外只对一个人说过，那个人其实是律师小美，而他俩共同保守的秘密就是小辉有一个人渣父亲，而且父亲还活着，他们都不希望小辉受到伤害。在片中，几乎每一个人的身份都有过反转。黑妈从控制欲极强的妈妈，到被杀猪盘骗的恋爱脑，到被绑架的受害者，到自导自演绑架案的幕后主使，再到一个为了女儿忍辱负重的伟大母亲。老林从一个温柔的继父到诈骗犯，再到纯爱战神，又变回了诈骗犯。白爸从一个患绝症离世的谁家好父亲，变成了无恶不作的家暴渣男。连全片最无辜的小美，也经历了从好闺蜜到觊觎闺蜜男友的小三儿，再到政治好律师的转变。值得一提的是，在我之前解说过的《网络迷踪1》里，凶手之一是热心帮男主破案的女警察，所以在第2部前段部分，导演就甩出了亨利这个烟雾弹。可最后发现，他只是官方的走流程机器，对于破案除了颜值上的贡献，没有太多额外的帮助。总的来说，《网络迷踪2》虽然没有超越前作，但各个方面的完成度都很高，比《利刃出鞘2》可强太多了。再加上桌面电影的表现形式和海量信息，绝对值得大家看一看原片。好了，今天咱们就先说到这里。如果你喜欢本期视频，别忘了长按点赞支持一波。咱们下期再见，拜了个拜。